时睡觉13点14准时起，主打个浪漫，趁你在爱河不上岸，爱你在奔驰里刷羊群，站在我的面前，那手甩泪就像闪电，外面的乌云深浅浅，我手留在我的房间吃碗面，然后你的双手搭在我的胸口，开始控制不住牵你手，每天下班后带你转郑州，咱们一起走过了每个街口，撕去了回忆开始攻击我，你的香味游戏来了，为谁被谁变成了傀儡，反再没有什么我所期待的，我感觉躲不掉，像云朵躲不过风，我们被吹得越来越远，变得如此陌生，乌云在阴天里偷偷的经过，怎么越遥远了看得越清澈。